快结阵，用同心术。好，乾坤。段情剑，这煞星怎么会在这里？是无情道的余孽，100年前被封禁的那个邪道。尔等何人？为何灵术如此虚浮？皇家情缘书院的，你这叛逆无情，隔100年前勾结逆党，害死太子，早已灭门。灭门？你说清楚。就是事实。你们罪孽滔天，该受。住口！把你知道的全部说出来，有半句虚言，剑下无情。是正史记载的，皇后娘娘亲自指证的。沈惊鸿绝不可能杀妻，苏婉清竟然成了皇后，可耻！你等着，巡逻卫马上就到。想得美！把你知道的。沈惊鸿杀妻正道，被天雷劈死了。如今修仙界以苏婉清皇后创立的情缘，斯为尊。今日留你狗命，回去告诉苏婉晴，故人回来了。发现无情道余孽在昆仑虚，快来人啊！夫妻同心，其利断金。来看看啊，奥运强钱保真传，错过可就没了。大义日子了吧？这哪里是修仙界，分明是风月场。客官，毛还是买新物？多久没人动过了？很久。你想要它？还没决定。那就别乱碰。我只是问问题。客官认错人了。断情剑，应丹心。我只是来问一个答案，你还记得他吗？您终于回来了。起来吧，我还需要你。告诉我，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是阴谋。苏婉清和当今圣上联手，阁主为了保全弟子，顶罪备战，
玄清真人被囚禁在皇陵，虽名为太傅，实为软禁。师尊竟然受此奇耻大辱！开门！清源司例行检查，有人举报朕有余孽。有人来了，大人快走！密道在后面，我来拖住他们。自己小心，快！走，正好，拿他们祭剑。哟，还真藏着人呢，长得不错，带回去双。你们也配？结阵，快结阵！饶命啊！我不是故意的，真的不是故意的，我再也不敢了，放我一条生路吧，求您了。刀猎吧，这京城的繁华下，全是腐烂的味道。小师弟，希望你还活着。谁？断情剑，印丹心。师姐，真的是你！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周岩，是我。快进来！我还以为你早已……我来迟了。血气未干，他们很快会追到这儿。闭关100年，世道全变了。周岩，告诉我现状。京城繁华在上，平民凋敝在下，朝野斗转，人心嗜杀。你离开的这100年，江湖已经不再是从前的江湖。苏婉晴那个毒妇，把书院变成了淫窝，朝廷上下全是他的走狗。他还活着吗？被软禁在皇陵寺过点，3天后即4日，守卫会松懈。那是我带你混进去的唯一机会。这里全是情缘寺的眼线，必须万分小心。那就是四国殿。等夏祭祀开始，所有人都会看高台，我们趁机冲过去。
归。就是现在，引开他们！快，那边！当我者死！师尊，昭子，你终究还是来了。但是弟子不孝，弟子定要为无情割洗清冤曲，杀了苏婉清。冤屈可喜，但这情劫难逃。卦象显示，你须杀一人正道。情劫，我修无情道，何来情劫？还要杀人正道，这与魔修何异？我不该如此。那个人会出现的。杀了他，你便飞升；留着他，便是生死道消。这是宿命。快走！清源4大队人马来了！睁眼，别管我！快！师父，我来扶你。走！不要让我白死！去沧海境找线索！师父，快走！圣衣女魂血，闯入者死！周岩，跟进我！跟我回来！这边我知道一条小路，你确定？快跟上，别被他们追上！我带路，坚持住！看前面，光亮处。走！摔着没有？声音远了，再等等。他们还会回来吗？不会，先稳住。孙总，我会爱上一个人，然后必须杀了他，我不信命。不管是不是情劫，先去沧海境。这一局，我跟天斗到底。师姐，此处早已荒废，那妖女绝想不到我们藏身于此。但风口太近，也容易暴露。等她追踪错了方向，我们再动身。你先调息伤口。这是沈惊鸿师兄当年留给我的，说是关键时刻能救命。杀气正道。苏婉清这局不得好打。
属下参见林监察使，誓死追随，重振无情阁。好，从此同进同退。沧海竟有护山大阵，唯有此时，朝西眼开启，灵力最为薄弱。这一次不仅是为了复仇，更是为了真相。师姐，子时已到，大阵光芒变弱了，就是现在。都给我瞪大眼睛！发现可疑人等，格杀勿论。他们离得这么近，我们怎么办？先等探照灯过去，找机会进殿。得罪了。越把越亲切，这就是关键证据。苏婉清，你竟为夺主世界，炼化活人精血，你不得好死！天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自来。林朝辞，这瓮中捉鳖的戏码，本宫可是为你排练了许久。原来大号，朝辞，快走！要走一起走，我绝不独活。既然你们情深意重，那我就成全你们，做一对鬼鸳鸯。看来今日只能同归于尽了。是妖孽，修得猖狂，贫道在此，谁敢伤人？勾结邪党，残害同门，证据确凿，即刻捉拿归案。想抓我，那就拿命来填，血祭沧海！前阵，保护监察。是，报，称重，何其？照此接见点儿。此乃无情阁浩然正气，专克邪杀。苏婉晴，你的死期到了。这一剑，为无情阁死去的冤魂。
你还差得远。我是沧海静主，我是不死的。这一剑为修仙界的清明公道。师姐，我们赢了。别说话。大局已定，朝廷必会昭告天下，重修无情阁。是，阳光终会照回这里。长夜终尽，从今往后，无情阁便是这世间最锋利的正义之剑。迟来的正义，今日必须归位。逆旨，废清源司，重立无情阁。无情阁今日昭雪，旧部即刻归位。可以回家了。师尊，你看，这盛世如你所愿。这气息，不可能！赵慈师妹，别来无恙。师兄，你不是在雷劫中？是师尊救了我，封印100年，只为今日。我以为再见不到你了。赵慈，有话慢慢说。这是从今往后，无情阁由你们2人共尝。弟子遵命，定护大境清明，定护大境清明。只要心中有道，无情阁也能重现光明。无情非无心，这万家灯火，便是我剑之所向。800里加急，让开，都让开！扬州府7名世家子弟惨死，现场留有无情阁令牌。什么？详细经过？在信中。这是冲着我们来的。
苏婉清虽死，百足之虫，死而不僵。京城有我，扬州交给你，必定查个水落石出。下官李云舟恭候阁主多时了。起来吧。死者皆被抽干凌厉，眉心有血洞，没有任何打斗痕迹。带我去最近的案发现场。这阴冷的气息是沧海境的技术。仿着的挺像，但这裁着太轻了。熟人作案，或者动手的速度快到让人无法反应。这是当年围剿陈长老时留下的封印，怎么会在这里？陈长老，他还活着？哭声。分开，包抄。动手的信号。无情阁不会放过你们！做梦！这种程度的邪术也敢班门弄斧？苏婉清的余孽还有多少？杀了我吧，主人会回来的。我以为再也见不到无情阁的人了。长老受苦了，我们带你回家。他们想用我的死激起朝廷对无情阁的猜忌。112鸟，好毒的计策。既然你们想玩，我就陪你们玩到底。堂下何人？真凶已擒，乃前朝余孽栽赃陷害。死士的嘴再硬，也硬不过我的剑。这女人的灵力简直是魔鬼！我说，手里是苏婉清亲传弟子，
老宁说，在城外废弃烟厂，只有这点消息。福利是。好重的阴气。杀光你们！这就是幽冥阵，利用人心的魔者。无情道非绝情，而是守信。林朝辞既然来了，幽冥阵，嗨！你竟敢对百姓下手！记录此剑，便无退路。黑雾也不过如此。朝辞，我来了。这条路或许不再孤单。陛下，无情阁如今势力过大，恐威胁皇权呐。无情阁重建不过1年，便手握生杀大权，如今更是私自带兵围剿扬州，形同割据。若不加以限制，日后必成大患。又是这套说辞，想动摇无情阁，没那么容易。李大人此言差矣。扬州命案若不及时侦破，任由苏婉晴残党作乱，才会真正动摇国本。陛下，当年无情阁蒙冤，正是因为权力被奸臣觊觎。如今陛下让无情阁重尝监察之权，便是为了制衡朝堂势力，肃清贪腐。若削弱我阁职权，岂不是让奸邪之辈有机可乘？天来，听我本启奏。王庆何事如此仓促？他怎么来了？难道李尚书与苏婉晴残档案中勾结，收巨额贿赂？王爷，你血口喷人！是否血口喷人？陛下一查便知。是。臣已收集道理尚书与冷凝霜的通信密函，还有齐司吞官银的账目，证据确凿。
好个李宋，竟敢在朕的眼皮底下玩弄权术，你可知罪？木盒在殿内回党，烛火都动！陛下饶命！陛下饶命啊！这一时糊涂，是被奸人蒙蔽了。陛下，臣知错了，求您开恩。现在求饶，晚了。陛下，李宋身为朝廷重臣，勾结奸邪，包庇罪犯，按律当斩。但念其认罪态度诚恳，可废其官职，流放边疆，以儆宵游。好，便依你。如此既彰显陛下的仁慈，又能维护朝堂纲纪，同时也可向天下人证明，吴秦阁的监察职权是为了守护公道，而非针对任何官员。准奏。陛下饶命！饶命！此次多亏二位阁主相助，否则李宋的阴谋得逞，后果不堪设想。王丞相不必客气，维护朝堂清明是我们共同的责任。只是苏婉清的残党尚未彻底清除，日后还需丞相多多配合。朝廷负责物资兵力，我吴秦阁负责追查，定当全力支持。这里的符文比上次又亮了。塔心有异动，我们走吧。这里没有封印的痕迹，苏婉月的魂魄应该在塔底。剑来！姐姐，林阁主、沈阁主，你们终于来了。苏婉晴已死，我也可以安心了。苏师姐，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？无情道的真正奥义究竟是什么？那一夜，我会告诉你们的。可苏婉晴为何要篡改这些？因为她嫉妒你。我拥有圣女之位，更觊觎沧海珠的力量。她联合太子陷害你，覆灭无情阁，就是为了打破两道平衡，独自掌控修仙界。原来是这样。玄清真人早已看透这一点，他之所以没有阻止，是因为他知道，只有经历这场浩劫，才能让世人明白两道平衡的重要性。他为你布的情节寡，并非错。原来我们的情节不是要我们互相残杀，而是要我们携手共度。情到深处无前泪，我明白了。如今苏婉晴已死，两道平衡亟待恢复。我将沧海珠的本源之力传给你们。终于自由了，也是我们新的开始。东海尽头，真是辽阔，也是新的开始。100年前，苏婉晴篡改道统，挑起两道争端，导致修仙界陷入混乱。今日，我与沈阁主在此宣布，无情道与有情道本是同源，相辅相成。从今往后，无情阁与沧海尽结为同盟，共同推行两道归一的理念，守护修仙界的清明与平衡。两本道典融合了两道的精髓，老夫已将齐河边位双道同源路
公天下修士筵席，愿诸为以此为鉴，互通共进。我们还将成立双道监察会里，由吴秦阁与沧海境共同执掌，负责调解门派争端，惩治邪修，确保两道秩序的稳定。遵命，遵命，遵命。总算没有辜负他吧。吴秦阁如今如此兴盛，他若在，定会欣慰。师姐、师兄，如今修仙界清明，朝堂安定，你们也该考虑自己的事情了啊！还是说我得替你们操心？周师兄，你这张嘴真是……你在看我？没想躲开，那就别再逃了。不管前路如何，我都在你身边。当年师尊的情节预言，我们已经用自己的方式破解了。往后余生，我想与你并肩，不仅是无情阁的阁主，更是彼此的道侣。这是我为你们准备的同心佩，愿你们情有所守，道有所成。永远守护这份盛世安宁吧，入手温润。谢谢师尊。沈惊鸿，我给你戴上，我也给你。一起守护。百年尘怨得以昭雪，两道争端得以平息。这便是我们共同守护的盛世长安。无情阁的精神将永远流传下去，成为修仙界与朝堂最坚实的信仰。